今天以主婚人的身份来出席。哦，焦爸，焦爸，焦爸来了，爹，焦爸来了。很开心啊，因为那个之前还担心，因为毕竟自己儿子的婚礼嘛，之前还担心说啊，万一宾客到的不够多怎么办？还好几个比较大的都有到，但是就到的人不太多，因为演艺圈啊，很多事情会重复、重复再重复，所以你第一次结婚啊，不适合请那种有过不良记录、有过白云啊、马伯璧啊。还有包括小弟我本人啊，这些演艺圈的这个新朋友啊，其实进来的时候我们都会想办法把我们知道的尽量能够让他们也知道。比如说一开始我就告诉这些小朋友，歌迷粉丝这种千万不要碰。所以现在是你看，最重要就是接下来的日子好不好，除了这个安婷要好好照顾好以外，这个安婷的妈妈也要照顾好。对，因为我在门口看到安婷的妈妈，我长这么大没有看到亲家母看起来就比新娘大两岁而已。因为亲家母很辛苦在门口这个招待所有朋友了，但后来很可惜她已经结婚了。自从你入行进入演艺圈以后，我的通告就开始骤减，现在也变成一个对生活上要有所节制的人。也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他们的婚礼，请掌声再次给我儿子跟我媳妇儿，恭喜参加，恭喜安婷。